都必须要牧养80位的一个小羊，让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惊讶的一件事。听潘大哥讲，在台湾我们的教会召会是一人是牧养4位，但是他们要牧养80位，所以让我觉得真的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激励。那大家也都非常非常有想要知道他们从哪里来的。那其中有一位杨弟兄的姊妹，那他是从内蒙包头过来的。那他是基督教，他们家是第三代的部分，也就是跟国捐一样，他也是基督教是第三位。所以我也上网查了一下一些资料。那首先我先跟大家分享一道经节，是约翰福音12章24节里面说的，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，粒麦子剥落在地里死了，仍旧是一粒；如果死了，就能结出许多果子来。阿门。在我上网查了一下，那因为到底福音为什么会传到包头去呢？而且包头现在有这么多的弟兄姊妹在那里，阿门，对我而言是非常有兴趣的。那也就是说在1943年年底的时候，在李长寿弟兄带着尼堕森弟兄的在主里领受的一个蓝图，在1943年1月1号天天聚会，一直聚会了100天哦，总共有800位的圣徒奉献自己的所有的一切，并且开展全中国的移民，做开展的行动。所以那一天特别听这个杨弟兄的姊妹，就是说他们当初就是在烟台这边做烟台大复兴，把这个召会，他跟他的父亲们到了包头的部分。阿门。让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得着激励。阿门。我相信这些福音传到包头之后，这一次的一个是在大陆信徒已经是这一对已经是第三代了。这次是的香条哦，让我们特别感觉到我们在基督的身体原本是一，感受到他们追求主火热的心。好，我们在为什么是这些火热的心呢？我相信这一次我们在香条礼拜五香条的过程中，大家听到最多的声音是什么呢？哇！好，是啊，所以反而使我们备受鼓舞，那为我们加力，那跟他们是亲密的同在。主的话使我们的生命成熟，使我们渴望为主成全，成为贵重的器皿。阿门。阿门。我们大家彼此在深处在灵里祷告，愿福音在大陆全地焚烧，让更多青年进入主里，生命更成熟。阿门。因为我们也问他，他们也说他们今年的目标是要有1000位的圣徒得救。阿门。这边也要为他们持续的做祷告。阿门。第二样是分享有关于在提摩太后书的部分。提摩太后书是保罗写给提摩太的书信，是于主后第67年第二次被囚的时候。阿门。第二次被囚的时候也代表是说他是将要殉道，而且他自己也知道说他是将要殉道的部分。阿门。那写书信的时候他正在罗马监狱当中。是。那他所看到是召会败落的一些事情跟教诲。最近我看了一本书，是叫做丹麦的一年，让我了解到外邦世界如何趋向堕落的部分。丹麦的人口总共有550万，他们的教徒总共有440万，他们其实从一出生就加入他们的国教当中，而且他们的法律也规定他们必须要缴宗教税，也就是1.5%的宗教税。他们是认为是一个非常理所当然的事情。但是就现在而言，他们除了洗礼、结婚、葬礼跟圣诞节，在大多数的时间已经非常非常少人去教会了。那参加教会的一个参与度非常非常的低，大概只有3%
的人有固定去教会。阿们。好，那发生的原因到底是如何呢？发生的原因反而是因为生活稳定、安全、富足、教育程度高，就更反而就更不相信主了。阿们。在丹麦、瑞典、挪威的北欧国家，也成为最缺乏信仰的国。信仰的国家，阿们。所以我们在这边也应该为他们持续的一个祷告。阿们。在书信的开头，他不断的鼓励、加强并坚固，在坠落的潮流，我们应该要坚立不摇。阿们。神赐给我们不是胆怯的灵，阿们。恩赐如同火，乃是能力、爱、并亲民自守的灵。阿们。就是告诉我们要有刚强的意志、情感和亲民的心思。第八节也告诉我们，不要以给我们主做见证为耻。阿门。因为知道我们信的是谁。阿门。他能保守我脱俗直到那日。阿门。再分享一下，在这一周我自己碰到的在这周的一些事情。在上礼拜天跟因为在主日之后跟潘大哥做一些交通，得知潘大哥每一天都有在做一些跑步。所以从礼拜二开始就陪同潘大哥一起同跑步。阿们。那我觉得自己也得到很多的一些激励的部分。因为让我激励我自己是说，因为早上四点必须要起，早上四点必须要起床，然后再跟我姊妹到五点到万州桥头去跑。那因为早起真的是很困难的事情。那过去听到有见证是说，潘大哥过去陪同的这个老弟兄一起在持续的在跑步，让我也觉得是说我由衷的很佩服这个潘弟兄的部分，也希望我可以继续坚持下去。阿门。那在跑步的过程，其实每一天都有不同的一些见证发生。在跑步的过程之中，那我们也看到所谓的在也碰到了艳红。那我问潘大哥，早上这么早五点怎么会碰到艳红呢？他是说要艳红是到桥头去做祷告。阿门。中间也有宴杰，他隔天也随从的加入我们的跑步。阿门。潘大哥在跑步过程中也告诉我们，因为平常都没有在跑，你不要跑得这么勤，一个礼拜跑两天就好。但是因为隔天晚上就接到燕杰的电话说，我们隔天我可不可以陪你一起跑？本来想要偷懒的我也没有，所以我就只好继续的来跑。那同时间也碰到了新，总共有两天的时间碰到了新秀姊妹的部分。因为他们就如同天使，当我软弱的时候，他们出现的部分就告诉我，我必须要更加的刚强，更加的坚持。那我相信在主的这个道路上面，我们大家会共同的完成这些的赛程。阿门。接下来也要求主纪念我，因为九月的时候，我跟我姊妹打算要在台东活水湖参加山铁。阿门。我姊妹的部分到现在为止是完全不会游泳，连25公尺我们都不会游，所以那个活水湖的部分，他又没有办法踩得到底哦，游泳可以踩得到底就算了，但是活水湖没办法踩得到底。那所以是说我们要求主纪念我，赐给我们一个力量跟智慧的时候，让我们快一点学会游泳。感谢主。阿门。